这个男人是全球最厉害的外科医生，别人做手术就紧张，而他却听着音乐做手术，时不时还跟着节奏打着节拍。每次做手术都会引来大量实习生前来观摩，而就是这样一个玩世不恭的医生，在谈笑之间就成功做完了一场手术。男人叫史蒂芬·斯特兰奇，凭借高超的医学才能闻名世界，年纪轻轻就已经是亿万富翁，住在市中心的豪宅中，抽屉里摆满了各种名贵的手表。然而就是这样的一名天才，意外却发生了。这天史蒂芬驾驶着兰博基尼正准备去参加晚会，行驶过程中还时不时查看着下一个患者的资料，而就在他注意力分散过程中，不幸与另一辆车发生了碰撞，连人带车的掉落在了山脚下。等他再次醒来，已经瘫痪的躺在病床上，双手也被插上了钢针，而这也意味着他将再也无法拿起手术刀。随后的日子里，史蒂芬耗尽巨资尝试各种办法进行治疗，但结果都不尽人意，始终无法修复好他的双手。而随着治疗费用耗尽，他的女友也离他而去。就在他心灰意冷不知所措之际，护工给了他一份病历报告，曾经有个人由于脊髓严重受损，当时被史蒂芬判定为终身残疾，但如今这个人却完好如初，和正常人一样在篮球上行动自如。不久之后，史蒂夫便在篮球上找到了这个人。男人本不愿意搭理史蒂芬，当史蒂芬伸出已经残废的双手后，男人表示自己是在一个名叫卡马泰基的地方治好的，这让史蒂芬重新燃起了希望，便将自己所有的家产都变卖，用尽最后的积蓄孤身来到了尼泊尔。可由于人生地不熟，一不小心就走进了一个胡同里，几个彪形大汉将他给团团围住。不服输的史蒂芬还想反抗，但下一秒就被几人拳打脚踢。而就在这时，一个神秘人突然来到了这里，三下五除二就帮助史蒂芬解除了危机。此人叫默朵，也是古一法师的徒弟。随后在他的带领下，史蒂芬见到了至尊法师古一，而他也已经在这里等候史蒂芬多时，一眼就看出来了史蒂芬的近况以及来这里的目的。而史蒂芬本以为古一掌握了某种细胞修复技术可以治疗，怎料古一给他说了一堆神话玄学，这里并没有什么细胞修复技术，我们可以教你如何用精神力调整自己的身体。这让一直接受高等教育的史蒂芬认为古一在胡扯，他的情绪开始逐渐失控，没想到自己花光所有积蓄寻找的答案竟是这个，这可把史蒂芬气坏了，怒骂着古一法师，结果反被古一法师将他的灵魂打出体外。这可把懵逼的史蒂芬整懵逼了，还没等他反应过来怎么回事时，他的灵魂又瞬间回到了身体中。史蒂芬觉着这一定是对方在刚才的茶水中下了药，这一切都是假的。古一法师见他还是不信，于是再次施法将他带到了异次元空间，带他见识到了一个不一样的世界，让他见识一下这个宇宙真实的模样。当他回到现实世界，懵逼的史蒂芬彻底懵逼了，连忙求助古一让他教自己法术，结果怎料直接被古一法师赶了出去，但他并不愿意放弃，一直在门口苦苦祈求。而古一之所以不教他法术，只因之前教出的弟子背叛了他。原来在很早之前，古一曾收了一个叫做卡西的徒弟，他天赋异于常人，但后来进入魔道。就在不久之前，他带着人干掉了这里的图书管理员，并抢走了时间魔法书里的两页，而这两页里面记录着如何召唤恶魔多玛姆的法术。古一虽然利用镜中世界与卡西进行了一番激烈战斗，但由于卡西从黑暗空间吸取了巨大能量，战斗力丝毫不亚于古一，几番战斗过后，对方还是逃脱掉了。多玛姆一旦被他召唤出来，整个宇宙都要毁于一旦。而默度认为史蒂芬拥有着不一样的天赋，或许他可以帮助我们拯救这一切。古一在听了默度的话后，决定冒险一试。随后他们将还在门口等候的史蒂芬再次带了进来，古一法师亲自指导史蒂芬如何从多元宇宙空间里获取能量。然而让他们没想到的是，史蒂芬竟然是带的最差的一个学生，其他人都可以很快的打开空间传送门，唯独史蒂芬无论怎么努力，只是冒出零零散散的火花。随后古一法师将史蒂芬单独叫到一边，而史蒂芬却表示是因为自己的手臂受伤导致的，但下一秒就被旁边的一个比他更残疾的老头打脸。于是为了激发出他体内的潜能，古一将他带到了喜马拉雅山的山顶上，这里的温度极低，短短几分钟就能将人冻死。而史蒂芬此时就只穿了一件短袖，只见古一话还没说完就转身离开了这里，将史蒂夫单独留在了此处。危急时刻，他屏气凝神，拼尽全力试图将传送门打开，眼看迟迟不见史蒂芬踪影。就在古一考虑是否将他带回来时，史蒂芬终于在最后一刻成功打开了传送门。也就从此刻开始，史蒂芬的法术就像开了挂似的突飞猛进，甚至还利用传送门悄悄地将王的书偷过去学习。
在掌握了灵魂出窍的法术之后，更是让自己的肉体休息时，灵魂出来学习理论，丝毫不放过一分一秒。白天则跟着默度练习打斗技巧，逐渐掌握了如何利用法术当作武器使用。当了解到卡西学习禁书的事情后，更是对这本书充满了好奇，便趁着老王不在，悄悄来到了图书馆，打开了那本时间禁书，按照书上的咒语与手势练习了起来，竟真的打开了阿哥摩托之眼。接着他将时间魔法套在手上，对准前面的苹果，让他的时间倒流。在掌握了这一魔法后，接着他又利用这一技能将书上被撕掉的两页给恢复。可就在他准备研究上面内容时，周围的空间却出现了诡异的影。好在这时老王和默度及时出现阻止了他，他们告诉史蒂芬，随意操控时间很容易创造出时空分支，那是个极为不稳定的空间，稍有不慎就会陷入时间循环，再也出不来。接着他们将这个世界的真相告诉了史蒂夫，原来在数千年前，为了避免地球遭受来自黑暗空间多玛姆的伤害，首任至尊法师阿哥摩托在地球上创造了阿哥摩托之眼，并在全世界设置了三大圣殿，分别位于香港、纽约和伦敦。三大圣殿构成了当今世界的防护网，法师则负责保护圣殿，一旦多玛姆来到这个世界，整个宇宙都将被他带入黑暗空间，而他最想占领的就是地球。前不久叛徒卡西偷走了书上的那两页内容，就是召唤多玛姆来到这里的咒语。史蒂芬听后也是一脸苦笑，说自己只是过来治疗双手的，并不是过来一起拯救宇宙的。可话音刚落，卡西就带着人攻入了位于伦敦的圣殿，巨大的爆炸冲击到史蒂芬，更是将他带到了伦敦的圣殿之中。就在他一脸懵逼时，卡西已经带着人来到了圣殿内，守卫圣殿的法师率先与其进行厮打，但没一会功夫，守护圣殿的法师就饮恨西北了。史蒂芬连忙跑了出来，还想施展法术进行抵挡，怎料还没等他变换出来武器，就被卡西一脚踢到一边。由于对方人多势众，史蒂芬根本抵抗不了，只得先行逃跑。而卡西在追了过来之后，双手合并施展起魔法，只见前方的空间开始发生扭曲，史蒂芬无论怎么逃跑都在原地踏步。无奈之下，史蒂芬只得转身施展起魔法。此时卡西也带着人追了过来，战斗不足的他很快就被卡西打到一边。好在史蒂芬变换出绳索击中对方，而卡西则再次进行空间变换，把史蒂芬耍得可谓是团团转。关键时刻，史蒂芬一个自由落体将其中一个敌人踢飞到沙漠中。此时另一个杀手也追了过来，就在扭打过程中又将这个杀手送到了丛林的空间中。此时卡西也追了过来，但史蒂芬根本不是卡西的对手，没一会功夫就将史蒂芬打得身上到处是伤。就在他即将一命呜呼时，一旁的斗篷帮助他挡住了卡西的攻击，在挣脱束缚后，怎料又被卡西一脚踹到了楼下，一旁的斗篷也一同追了过去。而下一秒，史蒂芬就身着斗篷飘了上来，一代英雄奇异博士也就此诞生。只是战斗力还没有那么强大，吓得博士只得后退。当他看到墙上斧头时，本想拿来当作武器，怎料遭到了斗篷的阻止。最后在斗篷的指挥下，博士拿起了墙上的自动束缚器，一把扔在了卡西的身上。在神器的控制下，卡西也被束缚住不能动弹，虽然他的身体不能动了，但嘴巴却一直念叨着不停，甚至还劝说博士一起加入多玛姆的世界。他告诉博士，你所尊崇的古一法师并不像你想象中的那么简单，他之所以能活到现在，是因为他偷偷吸取了黑暗空间的力量，但博士并没有相信他的话。而就在这时，博士转身寻找自己的玄戒时，被突然射来的法剑击中了身体，并被赶来的手下扔下了楼梯。此时的他已经没有了战斗力，无力的在地上攀爬。卡西的手下却在此刻变换出法器，好在斗篷及时出手遮住了对方的双眼，博士也得以捡回自己的玄戒，然后用尽最后的力气打开了传送门，穿越到了之前工作的医院，并找到了前女友寻求帮助，让他秘密为自己开展救治手术。而博士也在此刻晕厥了过去。就在这时，博士的灵魂从体内跑了出来，准备用这一方式指导女友拯救自己，这可把前女友吓得不轻。可就在这时，刚才那个被斗篷困住的杀手在挣脱束缚后，也利用灵魂出窍的方式找到了博士，双方随即在手术室厮打一起。但博士的战斗力明显不如对方，在几个回合过后，博士的生命线也趋于直线。危急时刻，前女友拿出了除颤仪击打博士的身体，而博士灵魂的战斗力也瞬间飙升，在除颤仪的帮助下，杀手也瞬间领了盒饭。
而博士的灵魂也回到了本体并苏醒过来。在与前女友告别后，博士便再次回到了圣殿，而此时卡西也已经挣脱了束缚其逃走了。随后莫杜和古一法师也一同赶过来，古一法师让博士赶紧前往纽约圣殿维护那里的安全，但怎料遭到了博士的拒绝。他质问古一是不是为了获得永生吸取了黑暗空间的力量，但古一法师并没有回答这个问题，而是让他赶紧阻止卡西的破坏。面对古一的回答，博士显然明白了一切，而一旁的莫杜并不相信古一做了这样的事情，因为他一直教导我们要远离黑暗空间的魔法。就在两人争吵过程中，一声巨响打破了两人，原来是卡西带着一帮杀手再次回到了镇，他们在大厅中操控着某种仪式，打算以此彻底毁掉纽约圣殿。好在博士及时出手，在最后一刻释放出镜像空间，阻止了他的爆炸对现实世界的破坏。卡西则再次施展空间扭曲法术，面对如此局面，博士和莫杜只得向外逃跑。而此时外面的空间在卡西的操控下也逐渐发生扭曲，他们没想到即使在镜像空间里，卡西的法力竟也如此强大，整个世界错综交错。虽然在这里他无法影响现实世界，但同样可以将博士干掉。两人也只得利用传送门不断穿越躲避，而卡西则不断变化空间。随后他们一个跳跃又来到旁边的大楼上，试图利用传送门逃跑，而卡西则在后面穷追不舍。不断变换的空间使得博士根本无法进行穿越，整栋大楼都被卡西一分为二，博士他们也不断向下坠落，整座城市在卡西的操作下变得更加扭曲。两人也只得四处奔跑，穿梭在这迷宫般的城市街道，但怎料对方人多势众，博士最后还是被卡西抓住按倒在地，并抢走了他的玄剑，让他无法再次施展魔法。眼看博士就要饮恨西北，好在古一法师及时出现。如今在这个空间里，也只有古一法师可与之一战。这时莫杜也终于相信古一法师果真从黑暗空间吸取了法力。随后古一与卡西的终极对决也随之展开了。只见卡西朝着地面一巴掌下去，结果反被古一用同样方式击退。而就在击打过程中，卡西变换出魔法匕首，趁机击中了古一，随后一脚下去将古一踢回到了现实世界。而莫杜与博士也一同追了过去，不料古一还是在现实世界被重重的摔在了地面上。博士连忙抱起古一前往医院进行救治，但由于伤势过大，他很快就没了心跳。这时他发现古一的灵魂从身体内跑了出来，博士连忙追了过去。两人在来到阳台后，博士劝古一赶紧回到体内，但古一告诉博士自己的生命已经来到了终点，当初自己并不愿意吸取黑暗空间的力量，但为了保护地球不得不这么做，以提升自己的力量延续生命。但好在现在有了你的出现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继续承担起守护圣殿的重任。只有你打败多玛姆，地球才能恢复和平。话音刚落，古一便彻底离开了这个世界。博士也意识到自己责任重大，是时候去打败多玛姆了。与此同时，卡西带着杀手已经闯入了位于香港的圣殿。由于纽约和伦敦的圣殿都已经被毁，香港圣殿一旦失守，地球的防护罩就会消失，多玛姆就会入侵地球。博士率先找到了莫杜，而等两人来到香港圣殿时，已经为时已晚，圣殿已经彻底沦陷，多玛姆也已经来到地球，正吞噬着地球的一切。只见卡西胜券在握地朝着博士走来。危急时刻，博士打开了阿哥摩托之眼，试图用时间倒流的方式阻止这一切的发生。随着博士旋转阿哥摩托之眼，周围的时间开始倒流。怎料卡西的法力过于强大，竟然挣脱了时间倒流的束缚，一脚下去就将博士踢倒在地。结果两人在打斗过程中被倒流的油桶一同击中，卡西则趁机再次将博士摔在地上。此时莫杜在解决了剩余的杀手赶过来，趁机将卡西甩到了墙体中。眼看随着时间的倒流，圣殿即将恢复，老王也在这过程中获救。就在三人准备抓住时机去对抗多玛姆时，卡西再次挣脱束缚，一巴掌下去将三人击倒在地。博士的时间倒流法术也被迫终止，时间再次陷入了静止状态。眼看多玛姆即将再次吞噬周围的一切，博士灵机一动，二话不说就朝着多玛姆的方向飞去，然后将自己的时间设置成了循环模式。接着多玛姆出现在了他的眼前，博士告诉他，我是来谈判的。但在多玛姆看来，这人简直就是来送盒饭的，二话不说就朝着博士发起攻击。没一会功夫就化为了灰烬，结果时间立马就开始倒流，再次回到了博士与多玛姆谈判的场景。多玛姆再次二话不说，直接将博士击穿，瞬间领了盒饭。接着时间再次倒流，博士三号出场了。这时多玛姆也感觉到了情况有些不对劲，博士告诉对方，我已经设置了时间循环，如果你再不投降，我们两人都将在这里循环下去。怎料多玛姆仍不肯服输，再次将博士击杀。
就这样循环了数千次之后，多玛姆再也无法忍受这种循环了。博士告诉他，只要你带着你的信徒永远远离地球，我就停止循环。无奈之下，多玛姆只好妥协，答应了博士的要求，带着自己的信徒卡西一同离开了地球。解决这以后，博士再次使用时间宝石，将周围的一切恢复到了原来的状态，世界再次恢复了和平。而博士在回到卡马泰基后，将阿哥摩托之眼再次放回了原来的位置，他也成为了新一代的至尊法师。而就在多年之后，灭霸派出手下来到地球抢夺博士的时间宝石，一场更大的挑战也随即开始。关注石说影漫，更多精彩持续更新。